奶奶小时候常说，秋天吃柚胜过吃肉，柚子浑身都是宝。今天就用柚子给大家分享2种非常经典的吃法，尤其是秋冬季节，嗓子不舒服、容易咳嗽的家人，您更应该点赞收藏好这个配方，做出来老人小孩都特别爱吃哦。如果是在市场买柚子的话，那建议大家挑柚子的时候就要挑重一点的柚子，这样的柚子果肉会比较饱满，水分也比较多。我们先把柚子放进一个大盆中，撒上一把食盐，再用我白嫩的小手将柚子皮搓一搓，这样可以去除柚子表面的脏东西和细菌。然后倒上我家的黄河水，给它清洗一下。清洗干净之后，放在案板上，用刨皮刀刨掉它外面的那一层柚子皮。这层柚子表皮待会用得上，所以不要着急，慢慢将它完整的刮下来就可以。上面还有少量的白囊，我们可以将它放在案板上，用小刀刮一刮，尽量的刮干净一点，这样柚子皮就不会那么苦了。然后将刨下来的柚子皮放在案板上，用刀切成细丝，我们这里尽量切细一点，这样做出来的口感会更好。切好之后放入碗中，加上一勺食盐，用手给它抓一抓，食盐能很好的把柚子皮表面的苦涩味腌出来。然后再倒入开水，浸泡10分钟。泡完后给它清洗干净，这样处理过的柚子皮就可以减少一些苦涩味了。柚子给它放在案板上，从底部划上一个10字刀，然后用刀将果蒂连接的部位给它挑断，这样就可以轻松的将它的外皮剥下来。然后左手抓住柚子皮，右手抓住果肉，朝一个方向给它转动一下，这样就可以轻松的把整颗柚子果肉取下来啦。剥下来的外皮也不要扔掉哦，给它切成均匀的条。然后切成大小差不多的小方块，全部放进碗中，加一勺食盐，倒入1大碗清水，用盐水搓洗几遍之后，再倒入清水给它泡上2个小时，这样可以去除它的苦涩味。接着把果肉放在案板上，用刀从中间切开，把果肉剥出来，这里只要果肉，外面这层包裹的皮不要。将果肉全部剥下来之后，用手给它抓一下，抓出果肉的汁水。待会煸炒的时候就不用加水啦，加入洗好的柚子皮，450克冰糖，然后全部倒进准备好的锅中。这里一个柚子，我用了450克的冰糖，你也可以根据自己柚子的大小来调整冰糖的克数。接着开中火给它翻拌均匀，慢慢熬煮，边加热边搅拌，把柚子肉中间的水分给它煮出来。慢慢的，柚子肉的颜色就会变深，汤汁也会变得更加的浓稠。
家人们，小陈每天都在用心的分享简单又好吃的家常美食。要是这些美食和技巧对你有帮助的话，您就给小陈点个赞，鼓励支持一下吧。非常感谢大家。我们做这个美食啊，千万不能着急，慢慢煸炒，炒到柚子肉和柚子皮都粘在一起就可以了。稍微放凉到温热的状态，就可以倒入一勺蜂蜜。这里要注意啦，一定要晾凉到温热再放入蜂蜜。如果温度太高，会把蜂蜜中的营养给破坏掉。加完蜂蜜后，给它搅拌均匀，这样一道蜂蜜柚子茶就做好啦。特别的简单，颜色也非常的透亮。稍微冷却晾凉之后，再装进密封罐里面。接下来我们再来做上一个柚子糖，起锅烧水，然后把泡好的柚子瓤放进去，焯水5分钟。焯水完后，给它捞出来，放进凉水里面。烫过之后的瓤啊，就像海绵一样柔软。我们要用清水多清洗几遍。刚开始水的颜色是绿绿的，一直洗到水清澈为止。然后再榨干水分备用。锅里倒入500克清水，500克冰糖，开大火先把锅里面的糖熬煮融化，煮到锅中液体鼓泡泡的时候，调成最小火，放入我们的柚子囊，用铲子快速的翻炒均匀。柚子囊吸饱糖水以后会变大。下面就是不停的翻拌，让锅内柚子糖受热均匀，确保它反杀的同时，还可以在表面挂上这种白霜。这样的话，我们的柚子软糖就做好啦。稍微冷却晾凉之后，再装进密封罐里面。1罐蜂蜜柚子茶，1罐柚子糖，真的是一点都不浪费。柚子晶莹剔透的，吃起来软软的，甜甜的，看着像不像冬瓜糖呢？您要是早晚吃完饭散步的时候摘到柚子了，您就像我这样做上这些美食，尤其是这个季节啊，您可以多备一点。早上起床的时候泡上一杯，喝完嗓子都特别的舒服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我们就分享到这啦，记得给小陈点个赞，留个订阅哦。每天都是家里的味道。